尊敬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来自全球的电影人们，大家晚上好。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evening. 此时此刻，我们正在上海大剧院为您呈现 2024年 上海国际电影电视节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颁奖典礼。 This is the Golden Goblet Awards Ceremony of the 26th Shanghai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Thank you for being with us. 今晚我们的颁奖典礼正通过 CCTV 6电影频道东方卫视进行播出，并通过腾讯视频、百视通、咪咕视频在网络上进行全程直播。 在这里呢，我们要特别感谢本届电影节的官方合作伙伴——指定珠宝腕表品牌宝格丽、指定彩妆香水品牌迪奥、指定饮用水百岁山等长期以来一直支持我们的合作伙伴，谢谢大家。接下来，请允许我们介绍一下出席今天颁奖典礼的各位领导。Now we will introduce the leaders attending today's ceremony. 我们欢迎上海市委常委、宣传部部长赵佳明。 上海市人大常委会副主任张全，上海市副市长刘多，全国政协常委、中国作协党组成员、副主席、书记处书记邱华栋，全国政协文化文史和学习委员会副主任、中国作协副主席严京明，中央广播电视总台编务会议成员姜文波，中宣部电影局副局长陆亮。 中宣部电影剧本规划策划中心主任秦正贵，国家电影发展专项资金管理办公室主任杨武军，中宣部电影卫星频道节目制作中心主任曹莹，中国电影制片人协会原理事长明振香，中国电影制片人协会理事长肖红奋，国际电影制片人协会理事长Benoît-André Genesty。 朋友们，让我们向其掌声，向各位的到来表示诚挚的感谢和衷心的欢迎，欢迎各位，欢迎大家。刚才在上海国际电影节的舞台上，浸润着千年中华美学沉淀的中国色。 与诠释着光影艺术魅力的电影色，在中国民乐演绎的浪漫旋律中浑然一体，美美与共。在开放包容的胸怀当中，为文明的交流互鉴架起心灵之桥，是上海国际电影节30多年来的使命所系。而上海这座汇通古今、沟通中西的电影之城，也将始终与您共赴这场光影之约。
在不断的焕新生长当中孕育出生生不息的力量。For over 30 years, Shanghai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has been dedicated to building bridges of cultural exchange and mutual learning. Well, ladies and gentlemen, now let's embark on the journey of joy and glory. 来宾们朋友们，本届上海国际电影节一共收到了来自全球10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近4000部参赛和参展作品，其中50部作品入围了本届金爵奖各个竞赛单元的评选。今晚就让我们共同见证金爵奖的第26次荣耀诞生。Tonight we're going to see where the Golden Goblet Awards go.首先呢，我们将要为大家揭晓的是金爵奖短片单元的两个奖项，共有10部作品入围了最佳真人短片的角逐，有5部作品入围了最佳动画短片的角逐。那今晚呢，我们通过人工智能技术将各个奖项的艺术风格与金爵奖杯的形象进行了视觉融合。Tonight, powered by AIGC, we have visually integrated the artistic styles of various awards with the iconic Golden Goblet Trophy. 我们坚信科技的力量将会激发电影人源源不断的灵感。那现在就让我们有请短片单元的颁奖嘉宾，短片单元评委会主席、新西兰导演编剧马克·阿尔比斯顿，评委中国导演、编剧、制片人李霄峰。Now please welcome Mark Elveston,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New Zealand, jury president of the short film section, joined by jury member Li Xiaofeng, Chinese director, scriptwriter, and producer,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short film section. 大家好，我是 Mark Elveston。大家好，我是李霄峰，很高兴今天能够跟Mark Elveston 先生一起颁发今天晚上第一个奖项。我们很羡慕线下来的这位获奖者，因为你是今天晚上第一个上台领奖的，然后你就可以更从容地欣赏颁奖典礼，提前祝贺你。这些天我们短片的评委一直在讨论短片作为电影的一种形式，它的魅力到底在哪里，请 Mark 说说你的看法。Actually, over the past several days, the jury members have been talking about why short films are so riveting. Mark, what's your take on that? The superpower of a great short film and their makers is the ability to share their voice in a small amount of time. And the amazing thing about watching short film program is that in the time that it takes you to watch a feature film, you've been immersed in like 6 different worlds, which is immensely powerful.短片创作者的超能力在于能在短时间内分享自己的声音。短片对于观众的魅力在于用看一部长片的时间，你已经走进6个不同世界了，很过瘾。那就让我们一起来享受这个短小精彩的过程。有请 Mark 先生为我们揭晓今天晚上的第一个奖项，最佳动画短片。Let's enjoy the brief but splendid moments presented by shorts together. Mark, you're up. Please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first award tonight, Best Animated Short. And the winner for Best Animated Short is Kill the Horse. 杀了这匹马，导演郭晓若。Congratulations. The 获奖作品是《杀了这匹马》，中国。祝贺获奖作品，请登台领奖。评委会的评语是：作品的视觉效果、完成度和有趣的叙事手法，都让人看到一个极具潜质的年轻动画创作者。The visual style, completeness, and playful narratives of the film all show the great potential of a promising young animator. 上台领奖的是本部作品的导演郭晓若。恭喜恭喜，晓若导演。
好，请两位颁奖嘉宾继续为我们揭晓下一个奖项。好，下面由我来揭晓今天晚上的第二个奖项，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最佳真人短片。最佳真人短片。The Event Horizon. 边界世界。The winner is The Event Horizon, Israel. זה שן קריש. לא רק לחנוף לתפיניים, אה? פשוט נחליף. Congratulations! Please come onto the stage. This is Shira Jeffen. 评委会的评语是：我们跟随小女孩的视角，目睹了父母一次次在情感边界的徘徊。这部电影的力量在于它独特的表达方式。We follow the little girl's perspective and witness her parents wandering on the boundary of their strained relationship. Again, again, the strength of the film is its unique approach.再次祝贺，也谢谢我们的开颁奖嘉宾。那接下来呢，我们将要为大家揭晓的是最佳动画片，共有来自8个国家和地区的5部动画作品入围了本届动画片单元的评选。天马行空的想象，缤纷绚丽的色彩，动画片单元的金爵诠释着这座城市深厚的美术电影传统，也为上海国际电影节搭建起了一座童话般的城堡。让我们有请颁奖嘉宾、动画片单元评委、中国动画导演、编剧布思凡、中国演员李梦来为我们揭晓最佳动画片。Now please welcome 布思凡, animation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China, jury member of the animation section, joined by 李梦, Chinese actress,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animation film.大家好，我是演员李梦。大家好，我是布思凡。我很喜欢布思凡这个名字，和您创作的动画电影《大护法》一样，充满了非凡的想象力。谢谢李梦。事实上，那个上海就是一个充满想象力的城市，这才有了如此了不起的美术电影传统。是啊。上美影这三个字在每个观众的心里都有着沉甸甸的分量。看着大闹天宫、黑猫警长还有葫芦兄弟的孩子现在都已经长大成人了，但是今天我们也将拥有新的动画传奇。没错，让我们看看本届上海国际电影节哪部作品获得了最佳动画长片的荣耀。最佳动画片，你的颜色。The winner is The Colors Within Japan. 君の色。私が惹かれるのはあなたの色。色というのは光の波のようなもので、長さの違う光の波でいろんな色の形になる。Congratulations! Please come onto the stage. 评委会的评语是：本片艺术性卓越而独特，想象力贯穿全片，在没有故事的地方讲述了一个完整的故事，精致而细腻。The artistry of the film is brilliant and imaginative from the beginning to the end. It tells a complete story with delicacy and subtlety, restrained, calm, while powerful. 好，谢谢，谢谢我们的颁奖嘉宾。这位呢是我们这部动画片的导演 ，Please stay, Naoko Yamada. Yamada-san, congratulations. So, can we have your acceptance speech, please?
あ、すみませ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まさか賞をいただけると思ってなかったので何も考えてなかった。アニメーションは素晴らしい力を持っていると思います。これからも世界中に向けてたくさんアニメーションを作っていけたらいいと思います。素晴らしいお仕事を一緒にできたスタッフの皆様、感謝しております。これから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其实我没有想过我会获奖，所以一点都没有准备要说什么。动画对我来说是非常棒的力量。我希望今后也能够面向整个世界制作更多的动画。也非常感谢与我一同制作了这么非常棒的作品的工作人员们，人员们非常感谢，谢谢。好，谢谢，也谢谢你们始终给我们带来一个孩子的视角来观看这个世界。Congratulations and looking forward to your next work.Thank you. Please get seated. 祝贺，我们再一次的祝贺获奖者。那接下来我们将要揭晓的是最佳纪录片，一共有来自九个国家和地区的五部纪录片作品入围了本届纪录片单元的评选。用真实而精彩的记录为我们打开了这个充满爱与美的世界，这就是纪录片单元的精绝所给予我们的力量。接下来呢，让我们有请纪录片单元评委会主席、美国学者比尔·尼克尔斯、中国台湾演员文琪、中国歌手周笔畅为我们来揭晓最佳纪录片。Now Bill Nichols, Jury President of Documentary Section, Scholar from USA, and Wen Qi, Actress from Taiwan, China, and Zhou Bichang, Chinese singer, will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Documentary.Hello， 大家好，我是 BB 周笔畅。大家好，我是文琪。Good evening, I'm Bill Nichols. 很荣幸这一次能与评委 Nichols 先生共同颁发最佳纪录片。那我也知道文琪是一个特别喜欢行走、喜欢记录的人，对吗？是，我时常会因为工作或者旅行去到一些地方，上海也是我经常会来的城市。每当我发现一些新奇的角落或者动人的故事，我都会想要记录下这些瞬间。我也深有同感。那我想问一下 Nichols 先生，这是不是意味着我们每个人都能够成为纪录片的创作者呢？ We both enjoy capturing beautiful moments as we travel.Mr. Nichols, does that mean everyone could be a documentarian? Of course. The great vitality of documentaries lies in discovering what hasn't been discovered before. And it's wonderful to have more and more creators like you. I'm sure we will all profit from what you do in the future and what many others like you do. 当然，纪录片真正的生命力就在于去发现那些未曾被发现的。能有越来越多像你们这样的创作者真的太棒了，我相信我们都会受益于你们和其他爱好者未来的创作。谢谢。那么有请 Nichols 先生为我们揭晓最佳纪录片吧。 Thank you Mr. Nichols, please announce the winner of Best Documentary. Okay, this is the envelope. And the winner is Ms. Who's Garden.获奖作品是胡阿姨的花园，中国。你那里算啥子吧？你纯粹是个垃圾堆儿。实际上和现实差得太远了，我都不晓得我活得到好久。那你要有信心，有勇气。祝贺获奖作品，请登台领奖。评委会的评语是：观影过程让我们乐在其中，若影片向我们展示了前所未知的世界，增进了我们对周围世界的理解。We love the film we saw. They revealed worlds to us we would not otherwise know. They all added to our understanding of the world around us.
谢谢，谢谢我们颁发荣誉的各位嘉宾，谢谢，谢谢各位。Thank you for our presenters. Thank you. 我们有请影片的代表来发表感言，谢谢各位。华裔的花园是这个片子做的有点久，这可能跟我个人的这种工作方式有关，因为我习惯于在这种长时间的长河里去打捞这些普通人的故事，所以我要特别感谢我的这部片子的主角胡光龙女士和邵斌，因为他们的信任，我才能走进他的世界，在我的这部片子里，其实他就是我的明星，感谢大家。祝贺！站在我身边的是电影的导演潘志奇。这部电影的影像内容跨越了9年的时间，所以在这里我也建议大家把充满敬意的掌声送给幕后的团队的所有的工作人员们，祝贺你们，祝贺！谢谢，请回席落座。来宾们，朋友们，立足亚洲，关注华语，扶持新人，是已经走过而立之年的上海国际电影节始终秉持的初心。而今年更是上影节亚洲新人单元创立20周年。20年来，一位位的亚洲影坛的新生力量在这里崭露头角。当然，也有很多亚洲资深的电影人在亚新单元的舞台之上，为电影新人的梦想推波助澜。他们曾经是新生，如今也在扶持着新生，他们实现着电影人的蜕变成长，也见证着一个电影节迈向未来的生生不息。此刻，一位和亚洲新人单元有着不解之缘的电影人将和我们分享他和亚新的故事。This year marks the 20th anniversary of Asian New Talent Unit. At this moment, a filmmaker deeply connected with this unit is ready to share his story. 有请电影人大鹏。大家好，我是大鹏，谢谢大家。刚才主持人介绍我的时候用了一个词，电影人，可是曾经做着歌手梦，说过脱口秀，做过主持人，做过媒体记者的我，从来没有想过会有人用这样三个字来介绍我。所以当2015年我带着导演处女作煎饼侠走上上影节的红毯的时候，我依然不太敢相信自己真的就是一个电影人了吗？3年以后，我把自己导演的第二部电影《缝纫机乐队》投到了那一年的上影节亚新奖。我知道这是一个能够帮助电影新人成为电影人的舞台，所以我想试一试。结果毫无意外，我没有获奖，但是我入围了。我的作品入围了这个国内唯一国际 A 类电影节的重要竞赛单元，那一刻我觉得我大概可以算是一个电影人了吧。我其实从来不是一个很有自信的人，那坐上这把导演椅是亚新给了我底气。我记得贾樟柯导演曾经说过，亚新是一盏聚光灯，让那些有梦想的年轻人都可以被看到。我就是从亚新出发，我拍的演的也都是普普通通但又特别爱做梦的人。亚新让我们被看到了，今天我成为了亚新奖的评委，我回家了。亚新今年20岁了，在这个大家庭里有太多的前辈和艺术家，也有许多不停奔跑不停追梦的年轻电影人，今天他们也回家了。
朋友们，让我们欢迎2016年亚新奖最佳女演员孙怡。大家好，我是孙怡。2016年，我很荣幸地成为了上海国际电影节亚新奖新人单元的最佳女演员。直到今天，我仿佛依然能看见当初在领奖台上的那个自己。正是在亚新的聚光灯下，我们收获着勇气和信念，也收获着新生。让我们欢迎2011年亚新奖评委会主席岩井俊二先生。本日はお招きいただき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私は2011年に新人賞の審査員長を担当しました。新人とは思えない表現力豊かな作品にいくつも出会い、楽しく審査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あれから13年、多くの新人監督がこの新人賞を経験し、今も経験活躍されていると思います。この賞がアジアや世界の映画界の未来に向けて末永く続くことを祈っております。谢谢。让我们欢迎2024年亚新奖评委会主席曹保平导演。大家好，我是曹保平。想想，我是18年前得到了亚新的评委会奖。那个时候的我，怎么都会想到今天我会回来做亚新的评委会主席。当时我得奖的那部片子叫《光荣的愤怒》。严格意义上那是我的第一部片子。客观地说，我后面的每一部电影几乎都有那部电影的影子。亚新对于一个年轻导演，他起到的作用是难以衡量的。那个很重要。对，年轻人需要机会，也需要舞台。我们这些曾经的新人，然后一定会竭尽全力去支持这些新的新生。相信亚新的下一个20年会更好。这就是我们如此热爱亚新的原因，因为这里有梦想的温度，更有新生的力量。20岁生日快乐！生生不息的亚新奖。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四位的深情讲述。下一个20年，亚新将依然向光而行，金爵将依然生生不息。让我们为亚洲电影祝福，为电影新人祝福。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正在通过 CCTV6 电影频道东方卫视为您呈现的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颁奖典礼。我们的颁奖典礼还在通过腾讯视频、百视通、咪咕视频在网络上进行全程直播。在这里呢，我们要特别感谢本届电影节的官方合作伙伴，指定珠宝腕表品牌宝格丽，指定彩妆香水品牌 Dior， 指定饮用水百岁山等长期以来一直支持我们的合作伙伴。好，接下来我们将要揭晓的是本届金爵奖主竞赛单元的各个奖项，一共有来自13个国家和地区的14部作品，角逐包括最佳影片在内的7座金爵奖杯。首先呢，我们要揭晓的是艺术贡献奖，它从音乐、艺术指导、服装设计、剪辑、化妆等方面衡量着作品的影像价值。电影艺术家们的智慧与才华，让电影成为了足以流传后世的艺术作品。两位颁奖嘉宾是中国女演员，第21届金爵奖评委，2008年亚洲新人单元评委秦海璐和中国演员吴磊，有请。Please welcome Chinese actress 秦海璐 and Chinese actor 吴磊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Outstanding Artistic Achievement.
大家好，我是秦海璐。大家好，我是吴磊。非常荣幸啊，可以跟海璐姐一同揭晓金爵奖的荣誉。因为海璐姐不仅担任过亚洲新人奖的评委，更担任过金爵奖的评委，自编自导的电影《福香星》还入围过金爵奖。想问一下海璐姐，您觉得当金爵奖的评委和入围金爵奖这两份不一样的工作之间有什么不一样的体验吗？嗯，其实还蛮复杂的。非常感谢你，刚才你那一段话让我想起了和上海国际电影节很多美好的回忆。在上影节做评委的时候啊，其实是能够找到很多一起做着电影梦的小伙伴儿，找到那种不经雕琢甚至是野蛮生长的那种珍贵。但是当福香星入围金爵奖的时候呢，其实欣喜若狂之余就是感激。因为要谢谢金爵奖当时给作为导演新人的我莫大的一种鼓励，而谢谢上影节也给了电影人尽情追梦的力量。对，我觉得电影节就像是打开了一扇门，让我们年轻电影人有了向阳而生追光而行的勇气。是的，接下来就要揭晓的是艺术贡献奖，要向那些默默无闻但充满了艺术才华的幕后工作者致敬。获得主竞赛单元艺术贡献奖的是《拾荒人》导演艾哈迈德·巴拉米。The winner is The Waste Man, Iran. 评委会的评语是：通过调动精准的镜头、灯光和美术设计，对灾难之中的人类生存做了有力而艺术性的探索，凸显出深切的电影感受力。Achieved through the precision of its camera, lighting and design, the film's potent and artistic exploration of the human condition in times of cataclysm creates a cinematic sensibility of great depth. 好，感谢两位颁奖嘉宾，谢谢你们。Woo! Let's cheer for the winners. Congratulations, and may we have your acceptance speech, please? Who will be on half of it? Okay. Thank you. 你好。واقعا خیلی خوشحالم که این جایزه رو میگیرم。非常非常开心，今天我可以站到舞台上领这个奖。از هیئت انتخاب این جشنواره، از هیئت داوری خیلی تشکر میکنم. 非常感谢上海国际电影节，非常感谢各位评审团评委的肯定。من جشنواره زیادی بودم ولی جشنواره به این منظمی و خوبی ندیدم واقعا تا الان. 那我想跟大家说的是，其实我参加过上海国际上很多电影节，但是我从来没有见过像上海电影节这么棒的一个举办方。بازم تشکر میکنم، مرسی. 我想再次表示一下我的感谢和。نمیدونم چی بگم، فقط میدونم که خیلی خوشحالم که اومدم شانگهای و خیلی خیلی از هیئت داوران و هیئت انتخاب که ما رو انتخاب کردن خیلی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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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ممنونم ازشون. 我有点激动，一时不知道该说什么，但是我非常非常开心来到上海，也非常非常开心我们的片子可以在上海电影节获奖。و همینطور از همه کسانی که تو این فیلم به ما کمک کردن، از آقای تیرانی عزیز که فیلم بردارمون بودن و
همه عوامل که واقعا زحمت کشیدن دیگه نمیشه اسمشون رو برد از همشون تشکر میکنم جاشون اینجا پیش ما خالیه و از همتون هم خیلی ممنونم تشکر 在这里我想感谢我们参与这部影片制作的所有的团队的所有成员，尤其是要感谢我们的摄像，我们的摄像提拉尼先生，以及所有我们团队里面没有在上海的其他的成员，在这里再次感谢大家。 It is also our great pleasure to have you here for Shanghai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谢谢我们的电影人用黑白构建的世界，让观众看到之后能够更加珍惜我们色彩斑斓的生活。 Thanks again. Congratulations and looking forward to your next work. Enjoy tonight. Thank you. Please get seated.好 接下来我们将要继续揭晓的是最佳摄影 与时俱进的摄影技术让我们可以不断畅想电影工业未来的样子 但是摄影师的艺术追求才是我们欣赏到完美画面的原因所在 接下来呢我们要有请的两位开颁奖嘉宾 一位是主竞赛单元评委阿根廷导演编剧圣地亚哥米特雷 另外一位呢是中国导演 2004年首届亚洲新人单元的最佳导演朱文 有请他们 Now please welcome Santiago Mitley, jury member of the main competition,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Argentina, joined by Chinese director Zhu Wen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Cinematography. Hello, I'm Zhu Wen. Good evening, I'm Santiago Mitre. 在今天颁奖典礼的开场，我们看到了音乐、电影与色彩的融合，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我想问一下米特瑞先生，你在拍摄电影时有什么特别中意的色彩吗？ I was very much impressed by the fusion of music, films, and colors at the beginning of this awards ceremony. Mr. Mitre, is there a particular color you favor when filming? Different colors express different emotions. Yeah. If I were to film tonight's winners, I would perhaps choose warm colors over the cool ones. The color that conveys the right emotions is my lucky color. 不同的色彩可以表达不同的情感。如果要拍摄今晚的获奖者，比起冷色，我可能会选择暖色。 能传达出对的情感的颜色，就是我的幸运色。但是，不论什么样的色彩，都需要摄影师一个好的摄影师去捕捉，然后把它呈现出来。所以，摄影的工作在一个电影制作当中是特别的重要。我们现在来请米特瑞先生来揭晓最佳摄影这个奖项。 No matter what colors we're talking about, it takes great cinematographers to capture them and present them. That's why cinematographers are very important in filmmaking. Mr. Mitre, could you please announce the winner of Best Cinematography? Yes, well, the winner of the Best Cinematography is a man and a woman. Zhang Ying. 获奖者是张颖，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中国内地，中国香港。你知道马达加斯加吗？反正我们分开以后，他就再没回来。等太阳落下去一点，你还可以在沙滩上看日落。 获奖者。评委会的评语是：摄影师用镜头巧妙地展现了人物的压抑和孤独，使得香港的城市建筑和人物脸部给评委会留下深刻的印象。 It is a love story which reconstructs with its great work of photography that oppression and loneliness, achieving memorable images that use the architecture, the city, the faces of its character in a unique way.
此时此刻站在我们舞台上的是这部电影的制片人啊，梁静女士。张颖是今天还在工作现场是吗？对，这个实在不好意思，一个女人代替一个男人上来领奖了。恭喜我们的摄影张颖先生，是在他的带领下，整个摄影团队克服了重重困难，出色了完成这个片子，生动的影像打动了所有的评委，得此殊荣。所以要感谢上海电影节，感谢所有评委的每一位，感谢观众，让中国电影里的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的情感解读方式又有更多元，更多的方式。对，这部片子呢也是管虎导演及团队第一次全员启用香港工作人员和主创人员合作的一部合拍片。所以非常感谢英皇电影，感谢中影集团。在此还要特别感谢我们剧组的恩叔、球叔，阿 Ken、迪奥，还有林仔、王星，是在你们坚韧的毅力下，我们一起完成了这部影片。真的感谢所有的剧组成员，再次感谢组委会，感谢上海电影节，谢谢。再次的恭喜啊！相信很多的朋友也已经在社交媒体上看到了这部影片在我们的国际电影节放映的时候大家的好评，很多人都非常的期待哈。我们一起可以到电影院当中去观赏这部影片，去更好的切身的感受我们的摄影、我们的导演、我们的工作团队合力为我们呈现的这部男人女人的电影。再次感谢张颖，谢谢你。好的，非常谢谢梁静，谢谢。祝贺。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将要为大家揭晓的是最佳编剧。其实在很多人的眼里，编剧呢仿佛是充满了古典美学色彩的电影人，无论技术如何飞速发展，赋予电影灵魂的永远是那些深深印刻在剧本之上的隽永文字。我们的颁奖嘉宾是主竞赛单元评委，两次获得金爵奖的中国导演编剧松泰佳，和创作了《中国合伙人》《夺冠》等剧本的中国编剧张继。Now we'll have jury member Chinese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Song Tagao and Chinese scriptwriter Zhang Ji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screenplay.蛮深的，所以在你的心里，金爵奖意味着什么呢？我觉得金爵奖就意味着一种纯粹，一种对电影的信仰。当举起金爵奖奖杯的时候，你在告诉全世界，我是一个爱电影的人。对，我想我们每次来到上影节，不光是来看电影，享受电影的荣誉，同时我们也要永怀对电影的敬畏之心。接下来我们请松泰佳给我们揭晓最佳编剧。主竞赛单元最佳编剧奖刺猬甄子、郭芳芳、顾昌威老师。恭喜恭喜。The winner is 郑直。郭芳芳、顾长卫 The Hedgehog China。 反锁了，我出不去。顺树下来。
有请获奖者登台领奖。今天登台的是郑执和顾长卫两位，郭芳芳因为工作原因暂时没有到场。评委会的评语是：该剧本轻松驾驭了人物的喜怒哀乐、生活日常和荒诞，让我们不禁为芸芸众生如此不同的剧中人物欢呼雀跃。The screenplay balances weightlessly on the fine line between laughter and tears and sometimes absurd contradiction of everyday life and make us rooting for those who are different to the norm. 谢谢我们的两位颁奖嘉宾。好，谢谢两位。那谁先来呢？郑执老师先来吧。来，顾老师总是这么谦让。谢谢大家。首先我是郑执，一个写小说的，然后误打误撞跨行进入了电影行业，但我运气比较好，就一踏入行业遇到的都是最优秀的创作者前辈，所以就是因为一个人工作，小说呢是一个人写，就一个人写会养成自己性格比较有点那种骄傲，小骄傲独。但是正是因为这几年拍电影的过程当中，我找到了与人合作的乐趣。然后在此也特别感谢顾长卫老师，还有那个没在场的芳芳老师，以及全剧组的各位同志包容我的性格。那就是我想对所有写作的人朋友们再说一句话，就是我觉得大家坚持住这心里的一点点小骄傲，因为所有的尊重赢得的起点都是从这一点小骄傲开始的。那最后就，所以我相信这个行业一定会越来越善待编剧的。那最后就是因为我的女儿是在这个片子杀青以前决定来到这个世界的，所以跟这个片子的关系密切相连。那我就想最后把就是爸爸的第一个这个在这个行业内得到的奖送给我的女儿，然后祝她今生再也不被万事万物卡住。说得真好，这也是送给女儿最好的礼物。那我们一来听听顾导您的感言。我就不说了，我觉得在这个我们三个编剧当中，我跟芳芳都是给正直打杂的，那个因为正直写了这么精彩的一个小说，还不足20000字啊，把它改编成一个电影还是有好多挑战。然后我们在正直的带领下，我跟芳芳是我们的工作室的文学策划哈，我们一起给正直老师打杂。然后呢，终于经过这么长时间的努力，然后把电影拍成了。我特别为郑执高兴，因为他是一个特别有真情的人，而且他这个小说这个故事当中很多都是他自己生活中的事儿和他的家亲人吧的故事作为原型。真的为郑执高兴。你太酷了，而且你还当爹了，而且在我们拍摄期间他的太太去我们那个拍摄现场探班，于是呢在那段时间他一边改剧本，一边就有了他们家的小宝贝。看来写好的剧本是会有好运的。那顾导，其实大家都非常期待这部影片，因为今年在上海电影节首映的时候真的是一票难求，而且在放映的时候真的是座无虚席，放映之后也是好评如潮。我看到台下各位我们团队的主创们也在现场，是吗？也跟大家挥挥手打个招呼好吗？四位的各位成员们，你们在哪里？我看到了葛优老师还有王俊凯是电影的两位主演，也想听顾导说一说他们两位在电影当中带给了您什么样的惊喜。我就是大爷还是大爷，那个小凯真的是很亮眼很精彩的哈，这是很好的一个更高的台阶，谢谢你们。还有我们还在座台外还有好几个演员，我们在这个故事里是一个大家庭哈，郑执他们家也是一个大家庭哈，所以那个
还是很多感慨，很多感动都在里边吧，谢谢。我听说两位演的是《忘年交》，我们不妨请两位来推荐一下电影刺猬好吗？导演说想让两位上来。能请那个葛优老师和那个王俊凯能上来跟分享一下吗？因为那个郑芝老师，哎呦，这真的被你高兴。来，让我们全场再次响起热情的掌声，欢迎四位的主演葛优老师、王俊凯，有请两位。确实哈，此时此刻我们也很想听一听两代演员代表的心声，就说说演这部片的感受吧。两位在路上已经商量着了，一起来分享这份荣誉。来，我们首先有请。怎么样？亲吻？这个亲吻奖杯的感觉怎么样，葛优老师？哎呀，挺好，挺好，不错，感觉不错。我们请葛优老师来为大家推荐一下《刺猬》这部电影，您在其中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演了一个他活在他的世界里的这么一个人，挺复杂的。那这一次和小凯是什么样的人物关系呢？他叫我大姑父。那您叫他大侄子啊。现场叫一下咱们听一听。大姑父。哎，小凯呢也向大家推荐一下电影吧，这一次有什么样新的挑战和突破？这次其实整个拍摄对我来说都印象非常深刻，也是因为有了顾导的指导以及全组所有的一些前辈帮助我，我觉得真的是收获非常多。对于这个电影真的有太多想说的了，但是呢我还是想听我大姑父说。您说。还是小凯说。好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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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个好看啊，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对，那其实从电影的名字刺猬到他们每一个人物角色都让大家充满了好奇和想象，不如让我们到时候走进影院来揭晓答案。也希望大家能够持续的关注这部电影，支持电影刺猬，也让我们把掌声送给台上的各位，谢谢他们倾情的创作，谢谢你们，祝贺。好，我们再一次的祝贺获奖者。据说正直写完刺猬的原著小说只用了3天，但是拍成这部电影用了5年，这就是文字转化成影像电影人所下的功夫。那接下来我们要一同见证的是本届上海国际电影节最佳男女演员的诞生。确实哈，这个首先要揭晓的是最佳女演员，从两鬓斑白的艺术家到年仅10岁的小女孩，上海国际电影节最佳女演员的风采似乎很难定义，但荧幕上的光影魅力让她们无不温润如玉，高贵优雅。两位颁奖嘉宾，一位是主竞赛单元评委中国演员周迅，一位是中国男演员导演第25届金爵奖最佳男演员2024年亚洲新人单元评委大鹏，有请两位。Please welcome 周迅 jury member of the main competition, actress from China, joined by 大鹏 Chinese actor and director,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actress.大家晚上好，我是周迅。大家好，我是大鹏。怎么样？怎么样？感觉怎么样？你说当评委吗？对。我觉得对我来讲，其实当评委我还是挺开心的，因为有这么长的时间可以专注的看电影，就你电话也不用回。嗯。然后还有一个很开心的事情，就是当我们讨论的时候，你可以听到
来自全世界各地的导演啊，能够从他的角度或者是不同的角度去看这个电影，所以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哦，对，你确定讨论的时候是开心的吗？讨论的时候开心一半儿，哎，讨论的时候是开心的，嗯，但是投票的时候，有一对，应该是有一些激烈啊，对，或者有某一些痛苦在吧，因为投票的时候大家都有自己的立场，对对对，你也有同样的感受吧？哎，因为你也是评委啊，是的啊，今年亚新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当中。非常的激烈，但是最后的这个结果是代表着所有评委的一致电影审美啊。当然，当然，当然，现在我们就在享受这个颁奖的时刻哈，就是把担子都卸下来了。对，那我们今天要揭晓的是最佳女演员，那站在就是大鹏是去年金爵奖的最佳男演员哈。说说吧，就是无论是男演员、女演员啊。我很好奇哈，就是评委们怎么去评价这个最佳？最佳哈，对，因为你想能入围的演员都是很优秀的，对吧？要不然也不会在这个讨论的这个范围里面，包括电影，包括每一位演员，包括每一个部门。那我觉得，因为就是好的表演是能够让观众有共鸣的，就是。哪怕因为我们看的每一部电影语言都不同，文化背景都不同，但是好的表演是可以穿透这一切，然后让你心里蹦蹦蹦蹦。对，现在台下好多人蹦蹦蹦蹦。好，接下来让我们看看今天晚上哪一位女演员最后获得了评委一致的决定、okay. 她是今晚的最佳女演员。好，最佳女演员是哈萨克斯坦的电影《离婚》，奥马洛娃阿米拉。The winner is Omarova Amira in The Divorce, Kazakhstan. Қалаға айтып қойған екесін, тастау көрік. Қалай тастау көрік? Тастамай мен қатынды. Congratulations! 评委会的评语是，我们通过电影不仅看到了女演员的精湛演技，也触摸到了女性顽强坚韧的灵魂，聆听到了女性捍卫自身命运所发出的强有力的声音。The jury sees the perseverance and the resilience of women and hears their powerful voices to fight back and defend themselves through the outstanding performance of the leading actress. 好，感谢我们的两位颁奖嘉宾。谢谢，谢谢两位颁奖嘉宾。Congratulations, Amira.So, may we have your acceptance speech? Расскаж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Салюметтерме. Всем добрый вечер. Для каждого актера принимать участие на таком фестивале – это мечта. А получать приз – это, конечно же, счастье. Я хочу поблагодарить...режиссера Даниара Саламата и своего партнера, актера Ербулата Аль-Кожа и других. Мы все вместе сделали этот фильм. Всем спасибо. Сесия. 大家晚上好。对于任何一个演员参与这样的电影盛事都是一个莫大的荣幸，而从中获得奖项更是我们梦想之中的事情。而今天我特别高兴能够获得这样的殊荣，我想特别感谢我们的导演、我的演员、同事们，我们一起共同完成了这部杰作，谢谢大家。Thank you for empowering and encouraging women to live out their lives. 再次感谢，谢谢你用表演的力量彰显了女性的力量，请入席。
большое спасибо. 再次的祝贺获奖者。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将要揭晓的是本届金爵奖的最佳男演员的归属。大开大合的创造灵感，深入人心的角色塑造，让一位位金爵奖的最佳男演员散发出了自信而从容的光彩。我们的两位颁奖嘉宾，一位是主竞赛单元评委中国香港演员梁家辉，一位是中国女演员第二届金爵奖最佳女演员郭柯宇。 Now please welcome Leong Ka Fai Tony, jury member of the main competition, actor from Hong Kong, China, and Chinese actress Guo Keyu to announce the winner for Best Actor. Hello，我是梁家辉。大家好，我是郭柯宇。我知道柯宇是第二届金爵奖奖的最佳女演员。很多人都记得你那部《红樱桃》，你记得是哪一年吗？那个已经是。 很长时间的，应该是94年吧，然后应该也是《东邪西毒》那部电影上映的第二年，哎呀，感觉是非常遥远的事情了，但现在一切又像是发生在昨天一样，吴宇。 这次有一部影片叫《又是充满希望的一天》，它是一部现实主义题材的一部电影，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关注这部影片，谢谢。然后，今天我觉得很荣幸能和梁家辉先生在一起颁最佳男演员奖。我记得您在评委的记者会上说，其实您是个老上海，对吧？<笑>那方便用上海话跟大家聊两句吗？ 大家好，我是梁家辉。其实，见笑。其实，热爱电影的人都会热爱上海。这里诞生了太多太多的好演员，也有太多优秀的男演员。有很多不可多得的电影。 都是我学习的榜样。那让我们一起来揭晓本届最佳男演员奖。主竞赛单元最佳男演员，阳光俱乐部王晓明。 The winner is Huang Xiaoming in Don't Worry, Be Happy, China. <音樂>祝贺获奖者，请登台领奖。 评委会的评语是，在这样一个容易被标签化的角色上，有一位演员通过笨拙臃肿的身体以及纯真的眼神，阐释了这个角色的独特魅力。With a character that is easily labeled and stereotyped, the actor's performance renders the role a unique charm through presenting his clumsy and heavy body and innocent eyes.
谢谢谢谢两位颁奖嘉宾。哦，祝贺小明，先听一下你的获奖感言。哎呀，上海真是一座神奇的城市，发生了好多神奇的事情。我觉得今天太幸福了，然后也太幸运了，然后我很幸福，是因为我觉得作为演员可以演各种各样不同的角色，去体验不同的人生，比如说像《阳光俱乐部》里面的无忧，真的在他的世界里就是无忧的。我今天要感谢的人特别特别的多啊，首先我要感谢一下给我颁奖的佳辉哥，因为他是我的偶像。然后我还要感谢我们的上海国际电影节的组委会，还有我所有的评委们，谢谢你们。然后还要感谢我们阳光俱乐部的导演魏淑君导演啊，制片人王才涛啊，还有所有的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还有我的工作团队小伙伴们，他们辛苦了。当然还要感谢我的爸爸妈妈，还有我的儿子海绵，谢谢你们一路的陪伴，还有鼓励。然后我还想特别感谢一位，是因为我的95岁的姥姥，她今天生日，真的今天生日，我爸爸妈妈、我的儿子全都在青岛在陪她，然后现在有可能在电视机前面。很可惜我今天不能回青岛，几乎每年的生日我都陪在他的身边，然后我特别想在这个地方跟我姥姥说一声，谢谢姥姥把我养大，今天是你的生日，祝你生日快乐，健康长寿。生日快乐。我还想说一点点我的感受，就是我已经在这个行业里26年了。我觉得我的人生经历了很多的起起伏伏、跌跌撞撞，也经历过无助啊、失望啊、难过呀，然后彷徨啊，然后也很多很多的事情。我也很害怕越过高山的时候发现无人等候，但是我今天站在这个地方，我越过了这座高山，我觉得我遇到了18岁的自己，就是那个有着初心、乐观的、无畏前行的自己，所以今天更加坚定了我的初心，也坚定了我要在电影这条道路上永远的、坚定的、努力的、勇敢的走下去。谢谢大家。我看到小明一直眼睛里噙着泪水，手也有一点抖。电影人永远心怀敬畏，对奖杯、对艺术。我们都注意到阳光俱乐部它的英文名字叫做 Don't worry, be happy 啊，我觉得这个是就是你刚刚所传递出来的，在你作为一个演员在前行路上永远保持的那种状态。但我也知道这个最佳其实要拿到，在这个电影当中你也付出了不少的打双引号的代价，比如说增肥30斤以上。对，因为我自己去了我们杭州的一家特殊人群的一个就是大家平常在那里生活学习的一个地方，一个学校，然后去感受他们的世界。其实在他们的世界，他们是非常单纯的，是无忧的，所以我想这个人物钝感一点啊，不要太瘦显得太精神，所以我跟导演商量能不能增肥，然后让肚子变得大大的，然后加了一个假牙，但不能太夸张啊，然后就中间有一道牙缝，这样我说话的时候也会有点口齿不清，然后把头发剪稀，然后让自己就是更像那个人物一点。然后在这个过程中也碰到了很多很感人的故事。对，就像你刚才说的哈，因为片中饰演的是智障人士这样一个特殊的群体，你也去了杭州的特殊人群体生活了一个多月，这个当中让你最感动、感触最深的是什么？其实都很感动，因为建立这个学校就是有，就是这个妈妈就是一个孩子2岁的时候被摔成了脑瘫，那之后就因为自己的儿子，他决定要背负起所有责任，最后建立这个学校。那我还在这个学校里很感动的，就是碰到了一个猪女孩，就是猪，就是真的是猪那个猪，
他自己日常都戴着一个猪鼻子，还戴着一个猪耳朵。然后我见到他的时候我很奇怪，然后旁边老师就跟我说，说这个是猪猪女孩，因为他在自己的世界里，他觉得自己是一只可爱的猪。然后我跟他交流的时候我就然后他就回我了，然后在那一刻我就知道，哦，真的就是在他是自闭症孩子，在那一刻我就知道他真的是把自己当成了一个可爱的猪。然后后来他给我画了一幅画，他画画非常好，然后他给我画那幅画是一个很帅的猪，然后我觉得非常非常感动，因为不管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但是在他的世界里是非常美好和单纯的。所以我也很希望通过这个电影能够呼吁更多的人去关注这些弱势群体。对，好，那我们也期待着这部影片尽快的可以在影院当中和大家见面。我们也再次的掌声恭喜小明，祝贺你，祝贺黄晓明永远努力向前，从金爵再出发，一路阳光，祝贺。那接下来呢，我们将要继续为大家揭晓，将开启的是本届金爵奖的最佳导演。在电影艺术的时光长河里，优秀的导演就仿佛是一盏灯塔，照亮着灵感，照亮着梦想，为所有向往着诗与远方的电影人指引着航向。那接下来的两位颁奖嘉宾，一位是中国导演编剧第18届金爵奖最佳导演，2024年亚洲新人单元评委会主席曹保平；一位是3次获得金爵奖的中国导演刘杰。Now please welcome 曹保平 Chinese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and 刘杰 Chinese director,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the Best Director.大家好，我刚才已经介绍过我了。大家好，我是刘杰导演。对，就是导演之间的问候永远都特别简单。我今天其实我们俩有一段时间没见了啊，然后今天见到刘杰就是嘿，老刘。嗯，对对，我也会回老曹。嗯、对，就完了就没什么了，就是可能也是因为我们俩都是比较随性的人吧。嗯，对。说到随性这个词儿，但是有的时候我觉得您可能也太随性了啊，就是还好吧。对，因为您在我听说您在第三届雅新的时候竟然穿着 T 恤衫上台领奖了。对，我前两天看他们那个做雅新的时候剪那个片花，我还觉得就特别傻。对，因为其实是对，那是第一部我的电影嘛，然后当时觉得也没大有可能有机会去上去，所以也没做什么准备。对，就是不像现在，过了18年，然后前天我们颁亚新的这个新导演奖，每一个剧组都那么整齐，然后大家都那么光鲜亮丽，我觉得。完全不一样了，每一个组都是有备而来的，和我们那时候完全不一样。说得好，但是有说到有备而来啊，但是我觉得可能更多的是一个导演的剧本的打磨呀，不是衣服。对，我觉得不是说的衣服啊，剧本的打磨呀，认认真真的做好拍摄的每一个准备的工作呀，我觉得这才是使导演有自信的症状。对，就说到了正根上了，好吧，我们就不耽误时间了。我们现在宣布，这是一个很重头的奖啊。第26届金爵奖主竞赛单元的最佳导演奖，得奖的是格鲁吉亚和俄罗斯合拍的《院中雪》，导演是巴库拉德泽。The winner is Bakur Bakuradze for Snowflakes in My Yard, Georgia, Russia.
Minda gitka chemo mego baro givi. Rom kalak I kalak sagar. Congratulations. 评委会的评语是通过对全局和细节的掌握，导演拍了一部简单明了却魅力十足的电影，令人心生欢喜的同时，也不禁为之动容。 With mastery, simplicity, and great attention to detail, this director has constructed a beautiful film about an endearing and touching person character going through an existential crisis while giving us clues about the very process of a film director. 谢谢我们两位颁奖嘉宾。谢谢。 Congratulations! So now you've got a trophy in your yard. 왜 конечно неожиданно для меня вот сейчас здесь стоять я как-то сидел и мне почему-то всегда казалось что моя картина она такая камерная она может участвовать на фестивале но то что она может что-то выиграть как-то ну я этого не чувствовал если честно и сидел как-то так расслабленно слушал эту вашу китайскую речь которая звучит как музыка и честно говоря в общем Это было неожиданно. Спасибо огромное жюри за такую оценку фильма. Спасибо всем людям, которые рядом с мной стоят и стояли. И спасибо моим родителям. Я вот хочу им со сцены сказать огромное спасибо. Спасибо Шанхаю, этому большому прекрасному городу. Я удивлен. Я первый раз здесь, и я удивлен. 大家好，今天这一天的感受对我而言都是出乎意料的。我完全没有想到会来到这样一个电影节的盛会，听着中国的音乐，同时居然还可以收获这样一份重量级的奖项，这一切对我而言都是超乎预期的。而今天我想特别感谢所有的人，那些站在我们身后支持我的工作的人，我想特别感谢主办方也。 特别感谢上海这座美丽的城市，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这样一座繁荣美丽的城市。那么最后，我想再次感谢大家，感谢所有人，谢谢。 Thank you. Congratulations again. Enjoy this trophy and enjoy Shanghai. Please get seated. 我们再一次的祝贺获奖者。 熟悉电影发展史的朋友都应该知道，世界上第一部有声电影是诞生于1927年的爵士歌王。这是一部歌舞电影，而短短的5年之后，中国的第一部歌舞电影《芭蕉叶上诗》就是在上海问世的。而从《五朵金花》到《阿诗玛》，从好莱坞到宝莱坞，银幕上的载歌载舞成为了留存在一代代影迷心目当中的美好记忆。 接下来呢，就让我们在中外经典歌舞电影的组曲当中来感受这道电影艺术的特别风景线。 As we all know, music films are a significant part of the history of world cinema. Now let's enjoy a medley of classical music film from around the globe. 有请歌手周笔畅。 长沙。
Left him at a Greyhound station west of Santa Fe. We were 17, but he was sweet and it was true. Still, I did what I had to do, 'cause I just knew. Climb these hills, I'm reaching for the heights and chasing all the lights that shine. And when they let you down, thank you. Thank you, 周笔畅 和舞蹈演员们的精彩表演。来宾们、朋友们，这里是我们正通过 CCTV 六电影频道、东方卫视为您呈现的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颁奖盛典。接下来呢，我们将要为大家揭晓的是评委会大奖。我们相信，接续传承的金爵精神，将在不断的焕新生长中，勾勒出一个电影节奔赴星辰大海的无限畅想。两位主竞赛单元的评委将为我们揭晓这一奖项，他们是澳大利亚导演编剧洛夫德希尔，德国导演马蒂亚斯格拉斯纳。Now jury member Rolf De Heer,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Australia, and jury member Matthias Glasner, director from Germany, will announce the winner for Jury Grand Prix.你好，That's as good as it gets. Good morning, I'm Matthias Glasner. Good evening, I'm Rolf De Heer. The festival is drawing to a close and our mission as jury member is nearly complete. For me, the time spent in Shanghai will be an unforgettable chapter in my life. 本届电影节即将闭幕，我们作为评委也即将完成使命。对我而言，在上海的这段时光将是此生难忘的篇章。Because we jury members and the filmmakers from China and around the world have forged friendships that will probably last a lifetime. 我们评委之间、中外电影人之间建立起了深厚的友谊，成为一生的挚友。Well, this isn't my first time in Shanghai, and certainly won't be my last. Being here with cinema and our shared passions and letting films become our common language, that's the charm of the city of films. 这不是我第一次来上海，当然也不会是最后一次。我们在上海与电影在一起，与我们共同的热爱在一起，让电影成为我们共同的语言。
正是这座电影之城的魅力。Well, let's unveil the winner of the jury Grand Prix. 让我们来揭晓评委会大奖。The jury Grand Prix goes to Adult from Argentina. 获奖者是成年人，阿根廷。Directed by Mariano Gonzalez. Congratulations, please come onto the stage. 评委会的评语是在生活的各种紧急状况、压力重重、残酷真相和国运维艰的大背景之下，一位十几岁的少年不得不面对成年人的谎言、无能和无解的世界。A remarkable film that reveals with urgency, tension and truth the social degradation of a country from the eyes of a teenager who must understand how to deal with the adults.With their lies, their incapacity, and a world that seems to have no solution. 。Thanks again for our presenters. And congratulations for our crew. So, who will give the acceptance speech? Director. Okay. Nihai Shanghai.Uno tiene palabras de agradecimiento en estas ocasiones siempre a toda la gente que trabajó en la película, productora, a Juan, actor y padre del protagonista. Gracias al jurado por este deber tan difícil que debe ser de elegir en una gran competencia.Una película. Gracias por el trabajo al que se comprometen y hacen. En lo personal, muy feliz. Esta película es argentina. Adulto es argentina. Esto es argentina. Y una película es un poco de todos. Muy felices de estar en Shanghai. Muy lindo el festival. Y...Seguramente me olvido de miles de cosas, pero para mí dirigir es una vocación, es algo que me divierte muchísimo y es un entusiasmo muy grande y pertenece a la cultura. Y un mensaje para nuestro país que está atravesando un momento difícil, confuso, pedir que no nos quiten el entusiasmo. Gracias, Shanghai.首先呢，谢谢主创团队的成员们，感谢我们的制片人胡婉先生，感谢我们所有的团队的优秀的演员们。其次呢，感谢上海国际电影节评委会大奖给予的认可。我非常开心能够将阿根廷的影片《成年人》带到了上海进行首映，并且受到了观众们的热烈的欢迎。我希望我们的影片像。所有的成年人致意，向所有的勇于担当的未少年一起成长，挑战前行，无畏成长，致敬电影艺术，感谢上海。Mientras sigamos pudiendo contar historias, mientras tengamos gente que las escribe y mientras tengamos gente que las produce también.Siempre vamos a defender el cine argentino. Yo particularmente quiero agradecer a Alfonso González Lesca, que es el hijo de Mariano, que es el protagonista de la película. Gracias, Shanghai. 同时呢，我也非常感谢本剧的制片，包括摄影人。同时特别感谢的是我们的小孩哥 Alfonso， 他也是我们导演 Mariano 的儿子。感谢他的精彩表演。让我们的残酷现实更有了青春的意义。Gracias.
我们的这部电影《成年人》呢，也是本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闭幕影片，稍后邀请我们所有的现场观众共同观看。那现在呢，让我们也再次有请我们的最佳男演员和最佳女演员获得者登台，我们有一份特殊的惊喜要送给三位获奖者。好，接下来的时间，宝格丽全球销售与零售执行副总裁文胜佐将为本届金爵奖评委会大奖和最佳男女演员赠送宝格丽定制奖牌及特别的礼物，表达他们对导演艺术和表演艺术的赞赏。Now, Vincenzo Puja, Bulgari Global Sales and Retail Executive Vice President, will present special gifts to the winners of Jury Grand Prix, Best Actor and Best Actress. Mr. Puja, congratulations again for all the winners. Thank you. Please get seated. 再次祝贺我们的获奖者，也谢谢来自宝格丽的馈赠。来宾们、朋友们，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是今晚最后也是分量最重的一尊金爵——最佳影片。31年来，在这座电影之城，一部部金爵奖的最佳影片汇聚着电影艺术的荣耀之光，也必将留给未来以深远的回声。接下来，让我们欢迎本届金爵奖主竞赛单元评委会主席、法国导演编剧陈英雄，和同样来自法国、执导了《戈德曼审判》《片场》等佳作的编剧导演塞德里克·康，共同来揭晓最佳影片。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Jury President Chen Nonhong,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France, joined by Cedric Kang, Scriptwriter and Director from France, to announce the winner of Best Feature Film. Bonsoir, 我是 Chen Nonhong. 大家好，我是陈英雄。Bonsoir, je suis Cédric Kahn et c'est un honneur d'être avec le président du jury Tradanung pour assister au le moment le plus important de la soirée. 大家好，我是塞德里克康，很荣幸能与评委会主席陈英雄一起见证今晚最荣耀的一刻。Cette année marque le 60e anniversaire des relations diplomatiques entre la France et la Chine, deux civilisations de culture raffinée.Ayant une grande tradition humaniste, littéraire, culinaire et également cinématographique. 今年是法中建交60周年，这两个灿烂的文明都拥有深厚的人文精神、文学、美食和电影传统。Quand je me promène le long du fleuve à Shanghai, je pense à Paris et à la Seine. Ce sont deux villes cinématographiques ouvertes, inclusives.Et les films sont devenus un pont qui nous relie. 当我走在上海的河边，我会想到巴黎，想到塞纳河。这是两座开放包容的电影之城，电影成为了连接我们心灵的桥梁。Les membres du jury et moi-même sommes très heureux de vous annoncer ce soir le lauréat du Gobelet d'or du meilleur film.Nous espérons que cette distinction marque un moment important dans l'œuvre de son auteur. 我和评委们非常高兴地宣布金爵奖的最佳影片。我们希望这一荣誉将成为创作者的重要时刻。Alors découvrons à qui appartient cet honneur. 让我们一起来揭晓这个荣誉最终属于谁。Le lauréat du Gobelet d'or du meilleur film.Est attribué à The Divorce de Daniyar Salamat. The winner is The Divorce, Kazakhstan, 离婚哈萨克斯坦。
Әлге бостандық әлде қашан берілген? Балалары қалдығың, сейхат! Congratulations! Please come onto the stage. 评委会的评语是：影片集喜剧、滑稽、戏与悲剧为一体，流畅地描述了处于危机之中的社会现实和夫妻关系。评委会特此嘉奖该片特有的天真感，让电影本身和人物都熠熠生辉。 The film moved the jury with a sophisticated form of his story, which mixes comedy, farce, and tragedy, which moves fluidly from public sphere to the intimate relationship of a couple in crisis. The jury praises the filmmaker's ability to create a feeling of innocence with which radiates his film and its characters. 谢谢Mr. President and our Mr. Kang. Thank you. Thank you. Oh, I should say congratulations, congratulations, and congratulations with two trophies in your hands, the big winner. Поздравляю вас. 谢谢. 아, 민 불아이 불아트 деп соңлайдын ойлаган жокмун. Мен жакшы фильмдер көп, сол жакшы фильмдерге Кол согам деп отырған. Я не думал, что так получится, что сейчас получу приз. Я смотрел, думал, какие замечательные картины и аплодировал им. 我完全没有想到会取得这样一个重量级的奖项. Бұл жерде тамаша фильмдер көп, тамаша фестиваль. Осы тамаша фильмдердің арасында тамаша үздік атану үлкен бақыт. Очень хороший фестиваль, хорошие картины. И то, что вот мне дали приз, я в это даже сейчас не могу поверить и очень рад. 真是一个盛大的宴会，而非常感谢我能够获得这样一个沉甸甸的、非常漂亮的奖杯。我本人非常喜欢它。 再次恭喜哈！这部影片呢，全程是用哈萨克语制作的，所以刚才呢，在得奖感言当中，我们也感受到了哈萨克语的魅力。再次恭喜我们的离婚剧组，虽然影片的名字叫做《离婚》，但是片中我们感受到了情感和技巧的联姻。再次祝贺你们 ，Congratulations！ 再次祝贺。 今天晚上我们看到台上的电影人们来自不同的国家，说着不同的语言，但是我相信大家对于电影热爱的心是相同的，所以让我们现场再次响起热烈的掌声，送给今晚所有的获奖者，也送给所有倾情参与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全球电影人们，谢谢大家，祝贺你们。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hear it again for all the winners and all the filmmakers present today for their devotion, passion to motion pictures. 此时此刻，也让我们再一次的请上本届金爵奖主竞赛单元的评委们。 Now let's welcome the jury members of the Golden Goblet Awards. 让我们欢迎评委澳大利亚导演编剧洛夫德希尔 Rolf de Heer, director and the scriptwriter from Australia. 让我们欢迎评委德国导演马蒂亚斯·格拉斯纳 Matthias Glasner, director from Germany. 欢迎评委中国香港演员梁家辉 Leong Ka-Fai Tony, actor from Hong Kong, China. 让我们欢迎评委阿根廷导演编剧圣地亚哥·米特雷 San Diego Mitley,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Argentina. 欢迎评委中国导演编剧松泰佳 Song Tha Gao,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China. 欢迎评委中国演员周迅
Zhou Xun, actress from China. Chuan An Hong, director and scriptwriter from France. 欢迎各位，现在就让我们把鲜花和全场充满敬意的掌声送给各位在过去一周里付出辛勤劳动的评委们，谢谢各位。Now please give our applause to our jury members who have worked so hard in the past 7 days. Thank you. I think you have enjoyed Shanghai and welcome to come here again in near future. Thank you. Thanks again and please get seated. 谢谢各位评委，请入席。来宾们，朋友们，金爵奖走过的31年，亚洲新人单元走过的20年，传承着一座电影之城的不变初心。而在传承之中，我们更看到了新生的光芒。在本届上海国际电影节举办之际，这个中国电影的发祥地启动了上海市电影高质量发展3年行动计划，旨在全面提升上海电影产业的综合实力和品牌影响力。这段薪火相传的梦想之旅还在继续，面向未来，上海国际电影节将继续奔跑，真诚而勇敢地担负起它的使命，以更加开放的姿态为推动中国从电影大国向电影强国迈进做出更大的贡献。那就让我们再一次许下郑重的约定，我们相约明年的上海仲夏，相约第27届上海国际电影节，让我们携手见证更多光影梦想的傲然绽放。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promise a reunion in Shanghai next year and cheer for the 27th Shanghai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Thank you for attending. Good night. 朋友们，晚安。